蒜蓉西兰花，西兰花掰成喜欢的大小，洗干净，放进可微波的大盘子里，一边放西兰花，西兰花撒少许盐，另一边切一点蒜末，蒜上倒一点橄榄油，盖上盘子，放进微波炉，加热3分钟。取出后，把蒜和西兰花拌匀。装盘就可以吃了。